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。咳嗽呢是一个症状，像感冒、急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炎等一系列的呼吸系统疾病都会出现咳嗽，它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状之一。咳嗽的病因呢有外感和内伤两大类。外感咳嗽为六引之邪从口鼻或皮毛而入，侵袭肺系，多因起居不慎、寒温时宜或过度疲劳，肺的委外功能减退或失调，以致在天气冷热失常、气温突变的情况下，外邪入客于肺，导致咳嗽。以风邪夹寒者居多，六气皆令人咳，风寒为主。内伤咳嗽是由脏腑功能失调、内邪干肺所致，他脏累积于肺的是由于饮食不调、嗜烟好酒、烟酒辛温燥烈熏灼肺胃，或因过食肥甘辛辣之品酿湿生痰，或因平数脾虚，脾的运化功能失常，饮食精微不归正化，变生痰浊，肺脉连胃，痰邪上肝，发为咳嗽。或由于情志不遂，郁怒伤肝，肝湿调达，气机不畅，日久气郁化火，因肝脉不与两邪而上注于肺，故气火循经犯肺，发为咳嗽。再一就是肺脏自身的病变，常因肺系疾病迁延不愈，肺的阴伤气耗，肺主气的功能出现失调，而致肺实速降，肺气上逆，发为咳嗽。咳嗽的病变主脏在肺，与肝脾有关，久则伤及于肾。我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，67岁，她在40多岁的时候，因为一次重感冒出现了咳嗽，服药后感冒的症状消除了，但从此以后受点风寒就出现咳嗽。每年的冬春气候寒冷的季节或气温突变时，咳嗽的症状就会加重，而且20多年来是逐渐的加重。医院诊断是慢性支气管炎，发病时咳声重浊，而且痰特别多，是白色泡沫痰，晨起的时候症状比较重，伴有胸闷气短、恶寒拿少。他的舌苔白腻、脉沉，是内伤咳嗽，病位在肺和脾，是痰湿运肺之症。我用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的方法，加入疏风散寒的药物，给患者调理了2个疗程，症状明显好转。临床上外感咳嗽多为实症，起病急，病程短，治疗上应驱邪利肺，按病邪性质分风寒、风热、风燥论治。内伤咳嗽呢，多属于邪实正虚，以邪实为主的治以驱邪止咳，本虚为主的治以扶正补虚。同时呢，除直接的治肺以外，还要从整体出发，注意治脾、治肝、治肺等整体治疗。外感咳嗽一定要彻底治愈，如果反复不愈，可发展成为内伤咳嗽。对于咳嗽的预防呢，首先应注意气候的变化，防寒保暖，饮食不宜干肥、辛辣及过咸，要戒烟酒，要避免刺激性气体伤肺，适当的参加体育锻炼，以增强体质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咳嗽缓解期呢，应坚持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补虚固本，以图根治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